天不开视讯啊，懒。我害羞，我不喜欢被人家看到我。OK， 上路吧。车怎么那么多啊？他妈都乱停车，那些人是驾照哪买的啊？哎，红灯！哈哈，我破解了这个红灯了。他只要开逆向就不会被罚钱，就是被我给破解了。我当然是用方向盘玩的啊，摇杆有办法玩得这么稳吗？摇杆玩起来那个方向盘会是这样抖动抖动，你知道吗？右右右左左左右右右左左左。我看一下我生活地点，我靠！哦，生活地点这啊 ，NU 什么的，红灯冲过去！我司机赶时间啊，赶时间。越快送到目的地，我们越能越快送下一趟货。干嘛好要发好邻居文章哦？我不知道哎，他没有讲啊。干嘛现在就要发了？蛮快帮我发一下。我靠，观众跟好紧啊！我观众都没有拖货，就我自己一个人拖，感觉特别奇怪，感觉好像大家都出来玩了，就我出来拉货这样子。感觉一种边缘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一种边缘人。观众们要听音乐吗？还是这样子静静的玩就好了？我觉得这样静静玩就 OK 了。我不想听音乐，听音乐就是俺有三十 girlfriend， 什么东西的？俺有三十 girlfriend， yeah， 俺有三十 girlfriend。加车队麻烦，还要考试什么的，加群加什么要语音的，拜托，不是专职开卡车，拜托，就是普通的业余玩家。
头等等啊，等等干嘛？你还没跟上？好，我先停旁边了，我等你。我停这里有个休息站，我在休息站这里等你。加油！哎，你好，为什么要我拍鬼片啊？我不懂这个理由。我不懂，我真的都不懂。不如明天直播电竞吗？什么电竞？有什么电竞可以播？我俩播个音乐好了。我离合器坏了，我的排档杆坏了，我排档杆坏了。麦快没开，我现在就方向盘和安踏板没有那个排档杆，我现在进档用快排，就是方向盘后面那个快板。当我为你拿起怪的感觉，你拒绝。事情相隔一年摩擦的工作场合，顺理成章开始蔓延。你与我的天，要的你，忘的秘密，有着你存在的情绪，有着太多你的梦里，每句都是甜蜜回忆。当你为我诚实，我卸下了心防，尽管你的心不放，我为你不慌不忙。老司机，老司机来了。孤独，这是美丽的错误。相隔两地也不到你的程度 Touch my body， 这是属于你的歌，留下属于你的印记。 My time to you like that， 我不再嘲笑秘密，牵着你的手，因为我有，我听得到，只是我没办法及时回，不要去洗，一直洗屏那种举动就屁还可以做啊。开卡车悠闲爽啊！等一下我忘记我有个标题忘了打了，等我一下。我明天会去电竞节，我会拍户外直播那种。Twitch 至今还没看到，很少看到有人这样子户外直播，在台湾呢、啊。我想说这样试试看，户外直播在大陆已经是非常的大家稀松平常了。
大家拿起手机来，人人都是导演。明天跟亲戚吧，柯导不止柯导，人人都是导演。S 八不能跟 PC 一起玩。电竞展户外直播没？哦，不懂。大陆户外直播多有趣啊！还有那个 Uber 小剧场，当那个司机还可以那个拍一下那个载的客人是谁这样。为了他都愿意他是相配，为他掏心掏肺，不在乎多少花费。我表现出绅士的风范，愿他度过寂寞的夜。但是明天只会在 Twitch 直播。斗鱼或是 YouTube 要看一看，我没办法都开啊，因为技术上有问题。最多在夜里遇见他，话说他是全场教练，如果没有他，夜晚怎么能够买醉？他个性比我直接，今晚就是他了。我的脑海像路飞飞，我们迅速接近，根本不用穿搭耳语，在这里亲了我们，彼此承诺都是秘密。夜店喝开了他，问我对他有什么想法，我决定重金撒娇包下饭店泳池 villa。酒精催促之下，情话可以不用说，接下来的游戏动作代替言语带着走，场面这夜夜毫不犹豫。问他下次机会，他告诉我别傻了，这是 one night stand。 She don't need my heart, she don't give up。 就是路过万无压力，不好吧？我拍片哦，我们这很少拍片了。人最多那幅啊，哎呀，各种问啊，真的很讨厌被问。就是有种很烦的 feel， 你懂吗？蛇形发生争吵到底是谁的错，我们都知道今天晚上会有结果。我自私的人，那只是把手放，最后一次的吻，最后的拥抱，把灯关暗，最后一次分手炮。有没有警察要来抓我啊？我蛇形抱歉，这游戏没有警察。你的玩笑不再有矜持，我
候吧。关于分手吧的事情，关于你，关于我，关于两个人之间还想留下些什么。我们贴在墙上，我把他脚拉起，从客厅到床上，衣服散落满地，一发不可收拾，没有人想把持，但我头往下，他的腰打直。我了解他想要的，他知道我会，就像平常我们做的，他知道怎么会习惯的程序，防他爱的勒索，熟悉的喘息，他坐在上面动，想要看着他的脸，又双手捂着，手的眉头也看出不舍，我们太激烈，他手用力抓我的背，头发没有摸模组啊，就是线上的，可能这是最后一遍，隔天双人床只剩下一边，我的话闹的。She say, never call me again. 玩笑不再有趣，是多余，这是分手。车都开不快，就来摆事而已。今天比较懒得开，我想要开个两趟就好了。不知道最近开台陷入一股无力感。最吵哎、欸！红灯，干你妈！垃圾，垃圾。请问你到底是谁？我们好像认识，距离上次这问题也有好一阵子。我现在已经变了什么样子？我通常不照镜子，因为怕把自己。把一号今天解禁了，假的。只是开玩笑，今天还没吃完药，你不要太计较，生气的把歌关掉。我每天早就可以多播一点。不会老舍，老大不小，无法加入台大新颜色，我从来只忘，所以到处树敌。我没有。明天我不知道哎、欸。是想要做我自己。是我自己想去的啊，又不是人家找我去的，怎么会知道？头也不回，就是不听听一人的劝。我听我的兄弟，就像是你听你的 game， 只是不同阵线。这单纯的义气，就算我的兄弟做错，我也替他狡辩。Sorry man， 我并不这么讨厌他，只是手机送。既然大家炒作他，不是孬种，我随时可以战斗。但如今不是一个人的责任，必须学会忍住冲动。只是喜欢惹人生气。我的态度依然强硬，因为我想自己都不自己，自己都不自己，自己都不自己了，所以我依然无法让你满意。唱着你讨厌的歌，突然偏过来，我也不想啊，就那个白目老外逆下没。我就是 swag out everything， snap back， motherfucker skinny jean。没有时间，我不要不正经，我在木栅都穿 oversize 帽子，我只是听 hiphop 长大的小孩，跟大家一样。十几他宁愿去跟朋友唱歌也不去，我付出努力从零到，因为他还说贵圈真乱。因为谁都有我的骄傲，他一定是想要肯定我的努力。如果自己都不相信自己，该怎么自己？歌词里的事情，外人不一定有兴趣。我不会妥协自己，如果换成是你自己，我讨厌复杂的事。哦，看，就刚刚那老外害的。
妈的，我讨厌马子谈感情，乐色老外。我讨厌吃洋葱，就是有人想要我试。我讨厌上节目，大家把我当白痴。我开始试着不要常去夜店。你看我这副屌样，光是站着就讨人厌。